大家好，欢迎来到阿雷科技。自我介绍一下，我是奇遇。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样子。为什么我会戴一个面罩呢？实话实说，因为我刚开始做视频，确实是有点紧张。对着镜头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所以我戴这个缓解一下内心的压力。很有幸的，我参与制作了阿雷的这期视频。我呢，之前是阿雷的一个小粉丝，我是从去年就开始在YouTube 上开始跟着阿雷的所有的视频进行学习，学到了不少知识。那么，这一次呢，视频呢主要是做了一期开箱因为我前段时间呢也是有幸得到了这件我认为物美价廉的一个宝贝。那么今天我们开箱到底是什么呢？请跟我来吧。今天呢我们来做一个开箱这个就是今天的主角。斐讯的一个 R1 音箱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外形是这样的。那么这个包装上面呢，这边呢是它的一个 logo 它的一个 logo。然后呢这边有它的一个广告词儿，上面写的什么极致视听享受呀，什么语音交互之类的大家可以基本上忽略它了，因为现在 APP 基本上已经没有了。那么这个音箱呢是我在拼多多上买的前两天朋友让我给他一下买了3个。外面的大盒子都已经被我去掉了。那么，这个呢还完全没有开包装，可以看一下周围也没别的什么了那么我们今天先打开它，看看里边是什么样子。包装还是很完整的，可以看一下，就是这个样子了然后呢，下面呢看一下，这边写了一个K 码对价胶。那这个 K 码呢，过去是有一个0元购活动的，当然了，现在已经没有了我们也就可以忽略它了。那么我们再把这个标打开。打开了，好嘞，我们现在就来看看它的一个尊容吧是这样子的，好嘞。然后上面这就是它的一个本体了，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本体了。然后这个时候呢，我们只需要把它打开，看一下它的这个做工，看一下它的做工这个买的是一个灰色的上面是类似于像这种织的这种布的感觉。那么底部呢是它的一个条形码我不知道能不能看清条形码。上面还有一个富丽腾这个锡应该是不用管它。然后下面这块可以看到了，做了类似于像悬浮一样的这种造型。那么上面呢这边有一个叫做Infinity， 这个是哈曼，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这块可以看到这个哈曼。哈曼这个呢是哈曼国际的一个音源，然后进行的一个声音的设计。那么这个参数上来说的话，它是有一个2.75的一个低音喇叭和一个1.25寸的一个高音喇叭就是这样了就2个喇叭。因为我这个也不是做拆机只是个拆箱看一下。那么再看看顶部顶部呢它这个是一个触摸式的一个音量放大，就这样滑动可以提升它的一个音量，然后反向滑是降低一个音量看一下，这就是顶部了，基本上就这些了那么我们看看它的其他包装还有什么这是它的一个盒子，打开之后是这个样子的看一下，里边呢有一个惠普生活的一个卡，然后呢这里边呢是它的一个斐讯的说明书就不用看它了。然后下来就是只有一个电源了这是它的一个电源，电源是充电是这样开启的，这样的然后上面呢这个参数呢是这样的，上面是一个电源适配器，型号我就不说了，输入是一个240伏，然后1.5安的一个，输出功率是一个17瓦的一个3.0安的一个输出功率，那就是这样了充电器还是比较大的，
但是它这里边做工一个比较好的地方啊，咪咪出镜了。它这个充电器还是比较大的啊，看一下，它这里边做工比较好的是这个头。为什么这个头比较好呢？可以看一下，它这个底部呢，这种是一个镶嵌式的，也就是说，当我把它装进去之后呢，它是完全平的啊，把这个线卡到里头，卡槽里边之后，几乎是个平的，可以看一下啊。那么放到这儿之后的话，是一个完全的不晃啊，它是完全不晃的，很平稳啊，是这样的情况。啊，这就是飞讯的遗产啊。那基本上开箱就这样了。那么我们现在来说一个问题啊，就是这个音箱呢，目前的这个新买回来的，我买回来这个版本啊，它现在是一个3331的一个固件版本。那么在后续的这个飞讯当时还在的时候，当时升过一个版本叫做3448的一个固件，会有一个音质会有一个明显的提升。那么在买的时候呢，你也可以选择直接刷好这个固件的。那么我这个是没有刷好固件的啊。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因为我有一个刷好的这个音箱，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刷好跟没刷好的音质能有多大的差距啊。我们试听一下。好，我们现在把它通上电了，可以看一下它这个跑马灯还是非常漂亮的，有点这个悬浮的意思啊。里边就是这样一个灯带，然后呢，它会说一段话。你好，我是飞讯 AI 音箱，请叫我小讯小讯，请根据手机 App 提示进行联网。啊，那么现在呢，我再拿另外一个刷过的一个音箱啊，我们也给它通上电。那么这个呢是没有刷过的，这个是刷过的。那么我们现在来做一个测试啊，看这个没有刷过的这个固件呢和这个刷过以后的固件的之间音质能有多大差别啊？好了，可以看到啊，这个蓝牙连接过去之后的话，这个颜色就已经变了。那么我们先听一下这个未刷机的时候，它的音质如何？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在你们的设备上听到啊，听出这个区别啊。没有刷固件的这个音箱呢，它是啥呢？就听的声音啊，它高音不高，那低音呢也不够低，但是声音是那种浑浊闷的。那么刷过这个呢，声音就特别洪亮，而且特别的干净人声。这个的话，可能后面有兴趣的小伙伴，有了这个设备之后啊，可以买一个没有刷过的，然后呢。听一下，刷过之后再听一下啊，区别是非常之大啊，这就是咱们音质的一个对比了。那么我们怎么样区分这两个音箱到底哪个是刷过的，哪个是没有刷过呢？我们怎么样查看它的版本号呢？啊，其实很简单，只需要拿我们的蓝牙连接它的这个音箱。怎么样连接呢？我们只需要在顶部点3下，然后它会显示你开始蓝牙连接。这时候呢，我们去连接它，连接好之后呢，我们会这样给它说：“小讯，小讯，请说，软件版本号。”
当前的版本是3331。看到了吗？这就是这样子的。然后呢，这时候呢，我们加休眠，休眠的话只用点2下就可以休眠。开始休眠。这时候呢，我们需要连另外一个刷好的连接。开始蓝牙连接。小迅，哎，软件版本号。当前的版本是3448。好，可以看到2个版本是不一样的。就先不说听歌了啊，就在正常的你询问它软件版本号的时候，就能明显的听出2个音质的区别。那么我们怎么样给它升级呢？那么跟随我们在电脑上进行一个操作。